重大的社会新闻，一大早就发生了由小轿车载着红油漆冲撞马总统官邸中心寓所，而且马总统呢当时人就在官邸晨跑，还好呢这名60岁的男子车轮被防御措施刺破，没有酿成灾情。被带到警局后呢，他说是因为不满国内的医疗体制，陈情了好多次无效，才出此下策。你要装官邸，有什么不满？头戴安全帽，铐上手铐，在警力戒护下，准备将开车冲撞中心寓所的陈姓嫌犯移送北检复讯。4号上午7点多，陈姓嫌犯就开着这一台黑色自小客车，还在前方挂上红色油漆，一路由罗斯福路转南海路，再转进湖口街和重庆南路2段七巷口的中心寓所3号门，冲撞总统官邸。所幸车子被门前的地虎夹给及时挡下，刺破轮胎，人也当场被制服。这陈姓男子是长期忧心国内医疗体系的疏失，曾经呼吁媒体来关注，但是没有人关注他。他借由这个动作，来希望吸引媒体，达到他的诉求。警方讯后将陈姓嫌犯以妨碍公务和公共危险两罪名送办，初步得知这名嫌犯曾在医疗院所工作过，因为不满政府漠视医疗疏失，向总统多次陈情都没有得到重视，才愤而采取如此激进手段。据传事发当时马总统人就在官邸内晨跑，第一时间也随即掌握状况。马英九总统本人当时的确人在中心寓所里面，那在第一时间他也已经掌握到了全程的情况。警方表示陈姓嫌犯没有精神疾病，做笔录时也是不断在阐述他的理念，但是用如此激进手段能引来社会多大关注，答案恐怕还是未知数。 UDN TV 尹德瑜、吴登立台北报道。